黑哥，今天不去钓鱼吗？110，110。好，哎呀，休息一下，去钓两竿。毛豆个手呢？咪咪过来，给你们钓鱼去。过来，哎呦，过来，喵。来，过来，那养的好多，看一下可爱不？今天就不到处跑了，就只到后面钓，后面就有一条河沟，已经很久没在这钓过鱼了。拿杆子，看一下外面还在下雨，要我们就在屋里面开。地狱猫的，一份新的，一份香的。加水搅拌，大概应该是加一下半就可以了。每次开你都要过来吃。杆子的话，我们用的是钟馗的小食堂306的，挑的话选一只千凤X21的，吃前量在1点几克，钓小鱼嘛，灵敏度要高点。就在这后面钓，有一条小河沟。天天都是跑几十300公里钓鱼，今天就在后门。把后门打开，看一下这里面的鱼。很久没在这里钓过鱼了，还不知道这里面有没有鱼呢，有没有被别人用电给搞完了。黑哥，也没有口，我看到旁边橘子长得蛮好，你去帮我偷偷摘2个过来，怎么样？你咋不去偷啊？你好像脸皮厚一点，筋大一点吧，应该。就我这小胳膊小腿，哪经得住别人打？待会钓完鱼了，你去帮你买一点来。啊，可以。哎呦，我说怎么有口老打不到呢？原来是4大神鱼之首的麦穗蒜泥小子，今天倒大名了，拿去给猫吃。来了，哎呀，它跑了。哦，这个大，这个可以，我这个估计应该是这河里面最大的，被我给钓跑了。山鱼的，还贵呀！鱼我都没下跑。那就桶在装山鱼了，也摆给你。真山鱼的。哦，鱼你穿，谁就穿一条鱼啊？咋？哎呀，我的天哪！你就说这是不是鱼？是鱼。那是不是鱼啊？毛豆嫌弃的鱼。不是山鱼啊，那是。你可以的，整天气都要搞这条鱼啊！哎，可以，这鱼蛮漂亮。回山。来了，连杆了呢。3条了。猫咪啊，你还想不想吃鱼的？你把鱼的全部弄翻了。哎呀，你不要到这里烦我。还有呢。这还有一个。哎呦，又搞翻了。哎呀，咪咪。哎呀，你不要过来，回去。钓的怎么样？反正猫吃不完，好冷得我实在是受不了了呢。可以的是吧？哟，可以。